们今天所要介绍的科属是青冈栎，它的科名是壳斗科。首先我们要介绍的是它的特征，它的树皮呢是有皮孔，然后它的树有三分之二的锯齿，基部是全圆，还有它叶背是灰白色。至于青冈栎的，就是在《诗经·清风》“山有苞栎，即泛指本类群之树木，因壳斗科之树木，其种苞于果实成熟时呈木质化，非斗化之壳斗。本种人色不堪食用，木材坚韧，为构造材及工具品。用树冠浓密为良好之园林树种。台湾黑熊就是在研究时，因为在冬天寒冷时没有缺少食物，所以都跑到大分山区采食青冈栎果过冬。我的介绍到此结束，谢谢大家。